Thank you, everyone. My dear friend, Boris, 中方认为，美日印澳拼凑的所谓四边机制，实质上是遏制、围堵中国、维护美国霸权的工具。这是在人为的挑动对立，破坏国际团结与合作。相关国家应该彻底摒弃早已过时的冷战思维，改正推行集团对抗和地缘博弈的错误做法。我想强调的是，冷战早已结束，企图构建遏制中国的所谓的联盟，不得人心，也没有出路。